蜂蜜小面包都吃过，今天还有蜂蜜大面包。今天在家学一下蜂蜜小面包。搞一下，先称500克高筋面包粉，本来还要30克奶粉的，发现我家奶粉已经过期2个多月了。但是我妈昨天还用它做馒头给我吃来着。没有就不用加，换成面包粉。我用厨师机，没有的话手揉也可以，但是你得揉半个点。80克白糖，5克酵母粉，再加一丢丢蜂蜜啊，让面团也带点这个蜂蜜味儿。打进去一个鸡蛋，270克牛奶。开始打面，先开2档打均匀，再开5档。哎呦我天，这打面的时候旁边必须有个人，没人看着，他等会儿打桌子底下去了。打个7、8分钟能出粗膜了，再加入50克黄油，黄油给它往面团里怼一怼，要不然等会儿得打飞出来。先开2档把黄油打均匀，再开5档打个7、8分钟，打出手套膜。这个时间不是很固定，你可以随时停下来看看。盆里喷点脱模油，没有可以不用，主要是我这快过期了，用一下。面团整形一下放进去，我感觉今天打的面团不错哎。封一下，拿去烤箱里发酵，28度潮湿环境，你整个被子一盖也行。我托盘里还加了一些热水。Later， 发酵好了哦，看一下。发酵到2倍大，我感觉手感很不错啊，而且喷了脱模油，直接就拿下来了，感觉状态非常不错。给它分成小剂子，100克一个，很明显这个是要整个大的啊。蜂蜜大面包，这些是蜂蜜小面包，这些小剂子给它揉圆啊，大剂子也是揉成了个球，给它们盖上保鲜膜，松弛个15分钟，就用刚才那个保鲜膜就行啊。Later， 松弛完开做，先做小的吧，粗糙的这面朝上啊，粗糙的这面朝上，给它擀平。这个小面包可以做的随一点，底部给它压薄啊，然后从上面给它卷下来就完事儿了啊，贼简单。卷到上面再给封个边儿，捏死。这个接口朝下，这样放着 OK 了，这一个就完事儿了，是不是？放保鲜膜里别干了。圆球先给它滚一下子，滚成这种长不条的，你再擀，是不是？它就是长的了。这个大的咱也是一样做法啊，先给它擀长 ，OK， 大的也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做关键的蜂蜜脆底儿，先来20克食用油，啥油都行啊。再来35克黄油，20克的蜂蜜，给它们搅拌均匀。我这黄油还没怎么化开，我再给它叮一下啊。把这个黄油蜂蜜的，哎呦我有点像谁吐里了，给它刷开啊。没事，都正经食材，干净又卫生。别人都用那个正方形烤盘，我家只有长方形的。20克白糖，20克芝麻，搅拌均匀。小剂子给它对半切开，蘸一下这个芝麻糖，再放到烤盘上就行了。完了，我这个剂子太高了，你们到时候可别卷这么长，你们这样就是卷的小一点，要不然你一刀2断之后都贼长，你知道吧？东倒西歪的。OK， 蜂蜜小面包就这样了啊，都给它们摆盘上，中间有一点距离，剩下2个位置是蜂蜜大面包的啊，还要给它们拿去发酵到2倍大才能烤，最终发酵了。蜂蜜小面包都吃过，今天还有蜂蜜大面包。Later， 哦，怎么发酵成这样了？东倒西歪的，太长了，而且感觉没怎么发酵开。上面再刷一层蜂蜜水，你刷全蛋液也可以，烤完更焦黄。上面再来点芝麻，上火100度，下火210度，烤个20分钟。进烤箱的视频忘拍了，今天没有拜拜了。哎呀，像一盘大蚕蛹，咋烤成这样了？为啥？出炉后再刷一层蜂蜜水啊，会让它看起来更亮。虽然样子不好看，但是咱们步骤得做全呢。像海螺面包太长了啊，都倒了。但是咱就是说底下真是蜂蜜小面包那个脆底儿吧？这个是蜂蜜大面包，超级大脆底儿。冷却后来品鉴一下啊，这个底儿看着还是很不错的啊，就是这个形它有点小，有点细长，里边还有点小层次。尝一块。好吃的，揉出手套膜的面团吃着就更暄软。蜂蜜小面包，虽然样子有点不太那个啥，有点出入，其实里头挺有层次感的，还行，不难吃是吧？不难吃，就是形没做好，其他的完全就是面包啊。这个脆底儿是真的很好吃啊，就跟那个蜂蜜小面包一样，你就看咱这小面包的层次吧。蜂蜜迷你小面包，海螺小面包，我真觉得挺好吃的。第二天我妈把剩下的面包切片了，空气炸锅烤了一下子，蜂蜜面包片也很好吃，你们可以试试。OK， 如果喜欢本期视频，别忘了点赞关注，O 不 OK？